Run.媳妇儿啊，走，这就走了。走，快点！妈呀，好大一条蛇！我靠！哎妈呀，哭了！我错了，媳妇儿，我错了。我的妈！干嘛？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。跨嘛呀跨？往哪跨呀你？有钱吗？你就跨。我没钱是吗？哎，没钱往哪跨？够吗？我就问你够吗？我哪跨不了？小姨子啊，放个凳子呢。好，坐吧。啊，刚才就说了，我们再来啊。哎呦我操！有事没，美女？哎呀，起来起来！哎，上医院来，起来！得帮我。哎呀，中路推塔呢！起来，上医院呢？推塔呢！哎呀，有事没？就腿硌里了。哎呀，起来，没事，推塔呢。那个，哎呀，有电话呢。哎呦我操！姐夫，你零花钱被我姐拿走了。怎么可能？想到了吧？啊，这边是墨水啊，然后拿这个东西给它盖上。啊，太好啦！它的天天闻，有那么好闻吗？那试一口，你咬一口，天天闻，我操！这个火。姐夫，我。我晕了吗？没的吗？同学，这过年了，我给你红包。咦，咋我这红包有没得钱的哟？我是喊你不给我。新年快乐！